这一台比较特别的地方是，它炸机的第一瞬间点是这个旋翼头。你看它的2片电池跟脚架基本上都没有受伤，是瞬间这样炸下去。那这个瞬间炸下去就没有缓冲了，你看嘛，整个主结构整个断裂。啊，里面的一些结构拆开再检查。啊，电装检测啊。马达倾向，旋翼头歪斜，那就代表这马达也烧毁了。